个性迥异的闺蜜。我妈说女孩没什么地方可去啊，我这一辈子注定四海为家。相知相惜的时光，我们不是说好了要交换人生吗？爱过。七月喜欢你什么呀？你喜欢七月什么呀？我最喜欢的人都在一起了。恨过。你是什么人可能佳明不知道，那我还不清楚吗？这个世界除了我根本没有人爱你，却从未离开过。金马奖双料影后周冬雨、马思纯。我恨过你，但我也只有你。七月与安生，未来电影台，形影不离。